大家好，我是莫文之，我是你的小鸡鸡。这期视频我们开课把玩下孩子宝赛博世界萨克巨人。赛博世界作为面向低龄玩家的变形金刚产品线，主打简单变形和丰富的互动玩法。这款呢，除了4部简易的变形模式外，还有声光机关、模块化拆分和同事人物互动的玩法。这一系列不是追求精密还原的收藏向产品，而是一台充满乐趣的大型声光互动玩具。来看一下内容人物，首先就是非常的本体，人形身高呢差不多在35厘米左右。一个右手的巨型电锯，前侧电锯部分是带有旋转可动；一个左手的蝎子巨爪，巨爪在端角的部分是给到翻转的关节，纤维部分是2段式的分件组成，橙色的部分可以单独当做赛博摩托载具，2个可以组装在背后的蝎足，2门肩部巨炮，一个透明材质的毒刺配件。那全部组装后就可以得到巨大的萨克巨人的人形形态。为了对比大小，我拿出了 S86版的擎天柱。擎天柱的高度只到了萨克巨人的大腿位置。我们再来对比刚组合完全体的混天豹，组合金刚最大明显也不略小一点。人形形态造型采用了卡通化的极萨克巨人轮廓，有了大块的分块结构，整体为蓝色和橙色，搭配荧光绿的透明胸甲，头雕配备了可翻转的面罩，还原经典蝎子武士的特征。身体前侧透明胸甲呢还是可以打开的，背后则是个电池仓，需要3颗纽扣电池。按压头顶按钮即可触发声光系统，内置多组的随机音效，机械运动的轰鸣、武器射击、猛兽咆哮，还有变形的机械声。内置灯组的亮度不错，胸甲不管是打开还是关闭模式，电动绿灯呢是非常明显。可动方面，腰部呢不可旋转，下肢呢为一体化，无法完成大幅度的踢腿动作。在肩部支持大幅的抬举，手肘呢也拥有稳定的卡位。背后2侧的蝎足也是有点卡口，可以向前翻转90度。尾部的装位也是带有360度的旋转可动。变形模式只需要4步，最后一步需要摁住背部的把手开关才能翻向脚掌。变形在翻转时也会发出电子两种音效。变形后的巨蟹形态呢非常大，直径超过了50厘米。蝎子形态识别度在线，宽阔的躯体搭配了展开的蝎足，尾部的毒刺武器呢也是可以拆卸的。现有的零件取下后，可以重组赛博的摩托载具，摩托前侧可以组装巨炮和尾部的毒刺。翻转前侧连接件后，还可以组装双手的巨型电锯和蝎子巨爪。赛博摩托可以搭载小型变形金刚，但是没有固定卡口，坐不稳。巨炮除了常规模式外，还可以变成竖起来的炮台模式。胸部、肩部、腿部都有预留搭载位，可以停放固定红线的小型人偶，搭建简易的对战场景。简单流畅变形，层次不同的模块化，让变形的把玩回归了最原始的快乐。那好了，以上就是看宝的所有内容了，希望视频请一键3连，这对我最有帮助支持。我们下视频再见。